妮妮，小飞棍来了！这个可伸缩小飞棍，可长可短，揣进口袋就能带出门。从口袋一掏出来，你就是街上最靓的仔。小飞棍不仅好玩，还能发光，真的是小蝴蝶、小点点、小老鼠、小星星。它还可以当做手电筒，甚至还有紫外灯，可以照猫型。我这个没多少电了，直接插 USB 就可以。这个玩具头你也不用担心被玩坏，它还有好多替换的。换上这个头，这就是一条小钓竿。啊，这简直就是小飞棍的完全体啊！该有的不该有的它都有了，这性价比也没谁了。